但是你不该这样对何先生。这怎么办呀？把那小子跟刘宇扔回北乡。何医生，这次全靠你了。来，注意安全。师傅，临城机场。赵家主，何医生已经出发了，预计2小时后就能抵达京城。好，辛苦林院长了，为我父亲的事费心了。代表调试，临城飞往京城航班还有2个小时抵达京城。A 组务必保证此次航班顺利进行。是。B 组随刘宇一同前往机场接人，不惜一切代价保证手术正常运行。是。此次行动保密，如果有任何风吹草动，第一时间向我汇报。谁敢泄露消息，家法处置。是。出发。院长，赵老爷子乃国家脊梁，功盖天地。此次手术事关赵老爷子生死，更关乎赵家兴衰。您就真放心让何医生一个人去？此事事发突然，临时安排专机已经来不及了。而且赵老身份敏感，此事堪称绝密，就连赵家子孙辈都不知晓，所以越低调越好。好在何医生对这种手术已经驾轻就熟，只要安全到达，肯定就没问题。但愿一切都顺利吧。你好，你好，往京城的航班还有多久起飞？还有10分钟。谢谢。老公，我一会儿就上飞机，大概2个小时之后就到京城，你可一定要买好礼物等我哦。放心，早都给你准备好了，一会儿落地再联系啊。哼。好的，老公，你对我最好了。这次去京城，你和赵大少的婚事就算是板上钉钉了，我们叶家也跟着飞黄腾达了。那当然了，赵家可是京城大族，赵老爷子国士无双，名誉全国。等我成了赵家少奶奶，那咱们叶家也算是半个贵族了。咱借高利贷花的这几百万，到时我老公一句话，那赵家就给咱报销了。太好了！航班即将起飞，未登机的旅客，走。女儿，你先登机，我上趟洗手间。那我在飞机上等你啊。不好意思啊。晦气东西，你着急赶着去脱胎啊！谁让你关门的？没看到还有人没上飞机呢吗？女士，麻烦您让开，飞机即将起飞了，您这样很危险的。什么起飞呀？我们还没上飞机呢，谁让飞机起飞的呀？我告诉你，告诉开飞机的人，让他等一等。女士，按照规定，我们航班必须按时起飞。规定？那我今天就给你改规定。我告诉你，我妈没登机，这个飞机今天就别想起飞。美女，别捣乱了，我还赶着落地开会呢。是啊，美女，我们不少人都赶时间，总不能因为你母亲一个人而影响我们所有人吧？赶时间啊？那你怎么不去包机啊？等几分钟又不会死人。小姐，麻烦你不要影响飞机起飞，我今天有特别重要的事情，时间不能耽误一分一秒啊。重要的事？你们这些底层人有什么重要的事啊？你今天就是有天大重要的事，也得给本小姐等着。要不这样，你们的机票钱我给你们。你侮辱谁呢？我差你这点破钱啊！你怎么蛮不讲理呢？是你的母亲自己迟到了，你忍心看着全飞机的人为你承担这个失误吗？是啊，你能不能替我们考虑考虑？能给我和我妈承担错误，那是你们的荣幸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，小姐，我不管你是谁，你也不能因为自己的一己私利来损害我们的权益吧？
我是名医生，着急去救人，时间紧迫，现在已经耽搁10分钟了，再不起飞我可就来不及了。什么人啊，那么脆弱，等10几分钟就来不及了，那还不如死了算了。你这个女人怎么不讲道理啊？难道要因为你一个人耽误我们所有人吗？能不能讲点公德心？你知不知道飞机延误会给大家造成多大的损失啊？损失？明白了。哼，你们不就是要钱吗？够不够？够不够？现在满意了吗？你们拿着钱给我滚回去，老老实实的待着。小姐，钱不是万能的，不能解决所有的事情。哼，你贪得无厌呢！老娘满足你。4万块钱，够吗？家主，航班显示晚了10分钟起飞。赶紧联系何医生，问问到底怎么回事。好，我现在联系。喂，你好，何医生，我是赵家主的贴身助理，我们之前见过面。我想问一下，您的航班为什么还没起飞？有位乘客的家属迟到了，现在在这里无理取闹。我这边帮你联系机场，让他们来处理。哎，女士，那是不是你母亲？不用了，那位女士她来了。好，那到时候我会带人到机场来提前接你，我们一会儿见。女士您快一点，飞机马上要起飞了。急什么？晚一点怕什么？会死人呢！你好，请问还有多久落地？20分钟，先生。好，谢谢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打不开呀？哎呀，服务员，服务员！女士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我人不舒服，心口堵得慌，你赶紧的把窗户给我打开，让我透透气。不好意思，女士，飞机上的窗户是一体设计，根本无法打开。什么破飞机，连窗户都打不开，小心我投诉你！实在抱歉。前面耀武扬威的，还以为是哪家千金小姐呢，结果却是个乡巴佬。连3岁小孩啊都知道飞机窗户打不开，真是丢死人了。你们说什么呢？闭嘴！妈，你怎么了？我不舒服。妈，空姐，赶紧给我滚过来！妈，这是怎么了？哎，我妈这是怎么了？乘客突发疾病，需要立刻救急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那你赶紧急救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妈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让你们整个机组陪葬！我让你们整个机组陪葬！请问飞机上有没有医生或者懂得医疗知识的乘客？现在有一位乘客急需治疗。我的首要任务是把生命安全带到，为赵老爷子完成手术。但是，糟了，乘客情况越发危急，有没有医生或者懂得医疗知识的乘客？急需治疗。找对象，飞机上有医生。我是医生。还真有。哎，小伙子，他刚才对你那么过分，你还去帮他呀？哎，你听见没有？他说了，他是医生。请问这位乘客，你是医生？我是。你是医生，你见死不救啊？是医生就得帮你啊。就是刚才把钱甩人脸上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现在啊？求人救命这么嚣张，不救他就对了。大夫，刚才是我错了，对不起，求求您救救我妈的命吧！啊！麻烦让一下，我是医生，不能见死不救。麻烦让一下，我是医生，不能见死不救。哎，你不是？我事先说明一下，在救治的过程当中可能会发生意外，你得做好心理准备啊。哎，好，出现任何问题都不由你负责，快！好。
是心脏骤停。来来来，赶紧，大家把他平躺在地上，快！我现在给他做心脏复苏，但是这里的条件有限，万一要是救不回来……我知道，与您无关，我绝对不会怪你的。好。哎呀，妈！哎，这行不行？哎呦，这不行啊，没听酒啊。妈，你醒了，妈！我怎么了？您刚才性命危急啊，是这位先生救了您。妈，我先扶你起来啊。慢点，妈。哎呦，小心。哎呦，妈，你怎么了？我好像肋骨断了。你不是说刚才都治好了吗？是刚才救治的过程当中不小心压到了，但是你救个人能把肋骨压断，你算什么狗屁医生啊？你这人怎么变脸那么快呀？人家刚刚救了你妈的命啊！哎，你还讲不讲道理呢？肋骨重要还是命重要啊？都他妈给我闭嘴！我妈这么娇贵的身体，能跟你们这些贱民比吗？小姐，我刚才就跟你说过的，施救的过程当中可能会发生意外，你也是答应了的。我答应了，我什么时候答应了？你怎么出尔反尔呢？我们可都听着了啊！刚才是你明明亲口说的。对啊，你怎么的还想翻脸不认账啊？好了好了，病人没事就行。没事儿？你看我妈现在这个样子，像是没事吗？就你这样，这点医术也敢自称是医生？亏我刚才还低三下四的向你求救，真是一个废物，恶心！你这个人真的是无赖又无耻。小姐，您这话就有些过分了。如果不是这位先生出手，你母亲可能已经性命不保了。你诅咒谁呢？你妈才死了呢！小姐，你闭嘴！本小姐说话，什么时候轮到你们这层底层服务员能插嘴了？我告诉你，不管是我妈的一根肋骨，还是我妈的一根头发丝，都比你的命金贵。趁着我妈现在还有精神头，给我妈磕3个响头，不然我要你好看！刚才就不应该救他妈，这种人简直丧良心！我救了你的母亲，你还要让我给你跪下？就因为刚才我不小心压伤了你母亲的肋骨，就因为刚才你求我的时候说了几句软话。对啊，本小姐长这么大，还没人敢让本小姐这么低三下四的说过话。本小姐就是气不过，怎么着啊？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跪下道歉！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哎，做不到是吧？哎，不要！我现在就把它摔了。刚才就看到这东西对你来说特别重要。这个箱子里面的东西关乎到一位大人物的生死，我劝你最好不要肆意妄为。什么东西也敢在我面前自称大人物？我偏要肆意妄为！哎，别！不想让我把它摔碎的话，就立马给我跪下道歉！你太过分了，实在看不下去了。走，我们帮他抢回来。走，我还是要过来！我告诉你，我可是京城赵家的孙媳妇儿，谁敢动我，谁敢动我，我就收拾谁！京城赵家是真惹不起呀！你说你是赵逢春老爷子的孙媳妇儿？怎么着？你们这群贱民现在知道害怕了？赵逢春老爷子玉马华夏，万人敬仰。作为赵家孙媳，就更不应该这样嚣张跋扈、仗势欺人了。我就嚣张跋扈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我就仗势欺人，你又能把我怎么着啊？我告诉你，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跪下，不然我马上就给你摔！不要！事到如今，为了保住身源，只能实话实说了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这个箱子里面的东西，就是你未婚夫的爷爷赵逢春老爷子所需要置换的肾源。如果这个肾源被损坏的话，赵老爷子他就性命不保了。哟，为了不磕头道歉，你什么屁话都编得出来？那箱子上面的纸条上面有写名字，你让我看我去看？你当我3岁小孩啊？我不说我是赵家孙媳妇儿之前，你怎么不说这里面装的是赵老爷子的肾源啊？我真没有骗你啊！闭嘴，别废话了。你不跪是吧？好，你自找的。你不要！
怎么回事？还好箱子结构没有被破坏。还没给我磕头道歉呢，就想把箱子拿走？你飞机遇到气流颠簸，请二位马上回到座位坐好。可是，先生，有什么事等飞机平稳落地后再说吧。一会儿通知医疗组做好手术准备。接到何医生，马上赶往手术室。是。这位小姐，求你把保温箱还给我吧。赵家人就在外面等我。还想唬我？我没有骗你，来接我的就是赵家家主的贴身司机。哼，你说是就是啊。我作为赵家未来的孙媳妇儿，都没办法让赵家家主派人来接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。喂，倩倩，你落地了吗？刚落地，现在还在滑行当中。我总感觉有什么事要发生。你和阿姨都还好吗？遇到了一点点小插曲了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都能对付。对了，我临时有事儿走不开，我已经安排你哥叶涵去接你了，一会儿记得联系他啊。对了，老公，我在这里啊遇到了一个土老帽，说爷爷重病，正在抢救。正在抢救当中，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放屁！我爷爷做手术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你不知道啊？果然是假的，这个骗子就是在骗我了啦！是谁咒我爷爷？弄死他信不信啊？没事的，没事的，老公，我帮你对付这个狗东西。狗东西，什么谎你都敢撒呀？啊！敢诅咒赵家的老爷子，你有几条命够死的呀？赵老爷子身份敏感，他动手术这件事情保密级别特别高，可能你未婚夫还不知道吧？你还敢嘴硬！我未婚夫是他的孙子，他都不知道，谁能知道啊？来接我的就是赵家家主的人，不信的话你可以自己问他们。我问个头！你就是在撒谎，还他妈死不承认！我告诉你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跪下磕头道歉！不过现在不是磕3个了，而是磕6个，3个给我妈妈道歉，3个给我未婚夫的爷爷道歉。你欺人太甚！怎么会有心肠这么歹毒的人啊？赵家家属啊，就可以这样胡作非为吗？赵老爷子那可是德高望重，誉满全国，怎么孙子找了这么一个未婚妻？你们在跟狗叫什么？现在这里是京城，赵家权势滔天，我一句话就可以让你们出不了京城。这位小姐，我对天发誓，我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跟我一起出去，等会儿你就可以看到赵家的人了。赵家2个字也是你配提的，你不跪是吧？你要干什么？我就问你跪不跪？我警告你，你如果踩坏了宝箱，损坏了里面的肾源，那赵老爷子他可就完了，这后果你承担不起啊！哼，你还敢威胁我？我问你跪不跪？我告诉你，我的耐心可是有限度的，事不过3。你要是再不跪，我现在立刻把这个保温箱踩碎！好，有骨气！太过分了！你怎么下那么重的手啊？这样下去是会出人命的。他敢诅咒赵老，我身为赵老未来的孙媳妇，就算是打死他，那也是他罪有应得。你们再敢多逼逼一句，我就让你们和他一起陪葬！快去接何医生，务必将何医生和盛元以最快的速度送往手术室。是。我真没想到，人竟然可以无耻到这样的程度。我告诉你，你会遭报应的。你还敢诅咒我？好，你不跪是吧？我今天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你的骨头硬，还是这个破箱子硬！不要！我跪。这就是你得罪我女儿的下场。跪吧。真好意思！真跪了。
好了吧？你还没磕头呢，现在你欠9个了，3个磕给我妈妈，3个磕给我未婚夫的爷爷，还有3个磕给本小姐我。赵老爷子国术无双，在他老人家的生死面前，我这区区尊严又算得了什么？好，我磕。哎呀，真是的。就磕头，磕完了，可以把保温箱还给我了吧？谁说你磕完头我就要把保温箱还给你？我今天就要让你这种贱民劣骨长长记性，我要让你永远记得，像我这种高高在上的上女，根本不是你能挑衅的。你不要！何医生，何医生，何医生，怎么回事？这是保温箱被他给弄坏了。这是你干的？没错，是本小姐干的。怎么着啊？女儿，你敢打我？打你怎么了？我现在恨不得杀了你！你知道这箱子里装的东西有多重要吗？你知道这背后关乎着什么样的人吗？那你知道我背后的人是谁吗？我管你背后关乎什么样的人！你敢打我女儿，我跟你拼了！滚开！你敢打我和我妈，你死定了！你可能还没搞清楚吧？到底是谁死定了？内侧的保温袋还没有破，40分钟之内赶到手术室，把身份放进保温柜，手术就应该还来得及。太好了，刚好在机场附近的疗养院安排了手术室，10几分钟就能到。太好了，赶紧走！打完人就先走啊！放开！女儿，你打了我这3巴掌，我告诉你，我要让你知道这3巴掌是怎么让你狗命的！还敢口出狂言！好了，抓紧时间，赶紧走吧。这几个贱民，我一定让他们生不如死！哎呀，哎，妹妹，什么时候到啊？等你半天了。哥，我跟妈被几个混蛋给打了。你说什么？谁他妈敢动我家人啊？哥，你现在是不是在接机口呢？你看到一个头被打出血了，还抱着保温箱的男人，一定要给我拦住他，绝对不能让他跑了。哎，拦住他！拦住他！你们干什么？哼，是你欺负我家人，知道这谁的地盘吗？原来飞机上那对恶母女是你的家人。他妈的！走他妈！是。别跟他们纠缠了，赶紧走！我操！何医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告诉你们，谁也别想跑！你找死！赶紧走吧。你的腿怎么办啊？没事，我能坚持。走！你别跑！别跑！拖住他们！走！什么？在京城还有人敢动我赵东升的女人？何止是我，连我妈也被人打了。他们什么来头？又是哪个大家族的？什么狗屁大家族？就是小破医馆出来的医生啊！哼，医生？好，现在连他们医生也敢骑我赵家脖子上了是吧？给我等着！现在我就调人去机场给你收拾他。好的，老公。狗东西！今天我就让他们知道留在京城少奶奶的下场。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好多了。我跟你一起去收拾那几个兔崽子去。怎么了？你小子会功夫，可没拦住啊！没事，东升马上派人来，我们先去追人。走。你没事吧？坏了！怎么了？手机刚才丢了。那怎么办啊？不管了，先赶路。等手术完了，
我再一起跟院长汇报吧。还有多久？大概5、6分钟。时间完全来得及，还好，总算有惊无险。喂，家主。喂，刘宇，你们怎么还没到？我们已经在路上了。刚刚在机场发生了一些误会，有对母女把黑医生给打了。什么？我赵家请的人也敢动？打了我就想跑，做梦！哥，抓他！你那边怎么回事？家主，刚才在机场羞辱何医生的人来了，要逼停我们。你知道本小姐是谁吗？今天你敢打我，我就让你知道本小姐的厉害！赶紧给我停车，不然就要杀了你！胆大包天，对方是什么人？不知道，明显是冲着何医生。停车！你现在在哪儿？我立刻派人过去。刘宇，刘宇，何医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都给老娘下车！你敢打人，不敢下来是吧？啊！时间来不及了，不能再耽误了。下来！何医生，你在车上不要动，我来处理。好。下来！给老娘我下来！干什么呀？没完没了了是吧？知道我是什么吗？我是赵家。哎呦，赵家人呐！哼，怕了？怕就赶紧滚呐！我没时间收拾你们。赵家人，不太害怕。刘宇，刘宇，刘宇！你们疯了，敢打赵家人！赵家人，你他妈也配！刚才在车上我就跟我哥说了，你们俩绝对会打着赵家的名头在这狐假虎威，果然让我猜对了。我真的是赵家人，还装的什么？还装！来啊，妹妹，好好出口气。刚才你不是扇我扇的挺爽的吗？现在本小姐要连本带利的还回来。你刚才不是挺能装的吗？不是说要弄死我吗？现在怎么不装了，继续装啊！你现在清楚到底是谁死？你知道对赵家人动手会是什么样的后果吗？你果然和车上这家伙是一伙的啊！都死到临头了还嘴硬。你知道打着赵家的名头在这招摇撞骗是什么后果吗？你们为什么不相信呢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是赵家的少奶奶，赵东升的未婚妻。什么？你是大少爷的未婚妻？怎么着？你现在知道怕了？我真的是赵家人，不信你可以给大少爷打电话求证的。求证个屁！哎呦，我家女婿。喂，老公。喂，老婆，你们在哪儿呢？我在路上。大少爷，大少爷，我是刘宇啊！我怎么好像听到刘宇的声音了？老公，什么刘宇啊？一个下人而已。我赵家的下人多了去了，发生了什么？就是他，刚才在机场打我的就是他。什么？这臭司机敢打你？妈的，这小子平日里仗着做我爸贴身司机，连老子都不放在眼里。你给我打开面贴。只要刘宇证明身份，应该就没事了。大少爷，我是受家主之命
来机场接何医生的，是因为跟您未婚妻发生了一点误会，所以才跟她起了冲突。我不管你是什么原因，打我女人，他们找死！大少爷，我实话跟你讲，是您爷爷。给我看快点！大少爷，大少爷，哎，我原本以为你是赵家上个层的什么人物呢，结果你就赵家的一条狗啊！这年头，当狗的也敢咬自家的主人，真是反了天了你！少夫人，我为我冒犯你，给您道歉。你打我、骂我，怎么样都行。我求求你，放了何医生行吗？放了他？不可能！他今天得陪你一起死在这儿。哥，帮我把他从车上拖下来。来了，别！我实话跟你讲，老爷子现在病危，他现在急需要更换圣元。何医生是带着匹配的圣元来给老爷子做手术的呀！你是个什么狗东西啊！敢咒我妹夫的爷爷！等会儿！怎么了？他这话怎么跟车上那个说的一模一样啊？嗨，那他们就串通好的。就是在飞机上的时候，你不是跟我女婿打电话确认老爷子没事儿啊？可是他刚才确实证明了，他确实是赵家的人啊。那你再打电话确认一下。行。喂，老公，我再问你个问题哈，咱们的爷爷确定没事哈？废话，我爷爷要是有3长2短，我能不知道？可是刚才那个司机说爷爷病重住院了。那我再给我爸打个电话问一下。我马上到了，等我到了再说。怎么样？找到刘宇和何医生的位置了吗？确定了，刘宇的信息最后消失于临江路36号。该不会真出什么事了吧？家主，我觉得您不必担心，刘宇只要一爆出自己是赵家的人，拦他的人必定会知难而退。那倒也是。这个不孝子，现在打电话干什么？喂，爸，您在哪儿呢？我在办公室。我正在去机场接倩倩的路上。他母亲也来了，您看您和妈要不一起来见见？我说了，今天没空。那明后天也行啊。再说吧。哎，等等，你现在是在去机场路上？那正好，你赶快马上到临江路36号去看一下刘宇在不在。不管他在不在，你立刻打电话给我汇报。哎，爸，听您这语气好像不太愉快啊。这小子办事不力，惹您生气了？哎，我早就说过，这小子不可信。让你去你就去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哎，行，你等我电话吧。听我爸这语气，刘宇这小子肯定捅了很大的娄子。刘宇啊，刘宇，你现在不光得罪了我未婚妻，还得罪了我妈，没人保得了啊！看我怎么弄死！咱们的爷爷确定没事哈？我爷爷要是有个3长2短的话，我爸怎么可能还在办公室里开会？哼，刘宇啊，刘宇，你这个傻货，为了躲避我未婚妻的问责，连这种谎话也敢编，他妈找死！少夫人，我真的没有说谎。赵老爷子现在病危，如果再不抓紧时间，就真的来不及了。放心，我未婚夫一会儿就到。如果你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立马就把你放了。老公，宝贝，有没有想我呀？哎呦，好女婿！哎呀，阿姨好，一路辛苦。哎呀，不辛苦。见过少奶奶。大少爷，哟，这不是老刘吗？怎么搞成这么一副样子？快什么？
快点让车里那小子去给我爷爷做手术。对，我去！我刚给我爸打过电话，我爷爷好着呢。什么？那他真的在撒谎呀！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满嘴胡话的东西！你看像你这种狗，连自己的主人都诅咒，你不得好死你！大少爷，这是家主亲口说的，不然呢？这不可能！我跟我爸的对话，也他妈是你们怀疑的。我爸还亲口告诉你，你让他很生气。这也是家主亲口说的，这不可能！是我办事不力，是我让家主失望了，没有让何医生及时跑回去。不是，快跑！何医生，快跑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上哪儿啊要啊？好啊，跑得了吗？整个京城边役所及，没有赵家覆盖不到的地方。大少爷，大少爷，你们也打他，让他们打我好不好？我求求你了！不能打，整个华夏还没有我赵东升不能打的人。这个禽兽不如的东西，居然带着一个外人欺负我们家少奶奶，真是禽兽不如！是啊，老公，你看，我这脸还肿着呢。你个狗东西，平日里仗着是我爸的贴身司机，连老子都不放在眼里，今天终于落在老子手里。你是惹怒了我爸，还打了我未婚妻，还敢编造我爷爷重病的假消息，我看你有几个脑袋够掉！大少爷，你怎么打我、骂我，生生要了我的命，我全无半句怨言。但是你不该这样对何先生，他是无辜的，他带着唯一匹配的圣元来救老爷子，你千不该万不该那么对他，更不该置老爷子和整个赵家兴衰于不顾啊！大少爷，我求求你，赶紧给您父亲打个电话，让他救救老爷子吧！我求求你了。你让我打我就打呀！你就是我们家的一条狗。喂，爸。喂，阿爸。找到刘宇了吗？啊，找到了。他现在就在我身边。太好了，那你们还在等什么？赶快去疗养院。好，我在那边等你们。疗养院？哎呀，今天是我爸去疗养院看爷爷的日子。老公，爸的意思是要让我们直接见爷爷，就是被称之为华夏之极的赵逢春赵老爷子。对。哎呀，太好了，我们要面对赵老爷子，真是莫大的荣幸啊！倩倩，我爷爷可不是谁都能随便见的。你们第一天来，我爸就带你们去见我爷爷，可见他们对你的重视。好，老公，我一定好好表现。既然亲家公要面见赵老爷子，就说明那两个混蛋，在撒谎。这两个狗东西，一会儿我爸还不知道怎么处置。妹夫啊，那小子太不经揍了，几下就晕了，这怎么办啊？把那小子跟刘宇扔回备箱，到时候全部交给我爸发落。那这个箱子怎么办？这个呀，也一起带回去，让我爸看看。没什么用的话，给你们哥几个当球踢了。上车，上车！老公，这次多谢你为人家出了这口恶气。要是纵容这种下等人骑在我赵家脖子上拉屎，那还不反了天了？真的没想到，我将来有一天会成为赵家的人，感觉像做梦一样哎。什么将来啊？你不已经是我赵家的人了？能带你去见爷爷，说明老爸已经认可你了。
家主，车来了。还有25分钟，完全来得及。赵东升这小子长这么大，总算给我们赵家做了一件正事。哎，老婆，还是你面子大呀！我爸竟然都亲自出来迎接你了。那个就是咱爸呀，看起来好年轻啊。这样，你赶紧整理一下妆容，一会儿千万别乱说话，争取给我爸留下个好印象。哎，你放心，老公，就我这样貌和涵养，保证让咱爸满意。嗯。哎，爸，你怎么还亲自出来迎接我们了？赵叔叔您好。哎，叔叔好啊。人呢？亲家，你看你还这么客气，竟然亲自出来迎接我们，搞得我们多不好意思啊！赵叔叔，我早就听东升提起过您的事迹，我仰慕您已经很久了。人呢？什么人啊？爸，叶倩一家人不是都在这儿吗？谁问他们？我问你刘宇呢？刘宇接的人呢？啊，您说他们，爸，您放心，我早就替你教训过了。哎，爸，这儿。啊！你看，小刘不在这儿呢，现在估计快死了。你们，赵叔叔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他们打着赵家的旗号招摇撞骗，幸亏你儿媳妇我啊发现的及时，这才没给赵家造成什么负面影响。这也有我的功劳，亲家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不用客气。对呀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谁他妈跟你们客气了？爸，这些混账东西！赵叔叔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亲家，我女儿为你赵家做事，你打她干嘛呀？这是为我赵家做事吗？你这是要毁了我赵家呀！爸，我不就教训一个下人吗？你至于这么激动吗？你别忘了，我才是你亲儿子呀！你个畜生！我待会儿跟你算账。何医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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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赵家主，何医生，你没事吧？赵家主，我辜负了你。何医生，是我们赵家对不起你，是我们赵家对不起你啊！你还能给我父亲做手术吗？爸，你说什么？谁要做手术？爷爷吗？申元，申元，事情还来得及，您看您一定救救我父亲。手术时间是来得及啊，但是肾源已经坏了，我何某无力回天了。爸，难道我父亲要命丧今日了吗？说，这是谁干的？我父亲今天要是活不了，我赵申和今日必让他陪葬。赵叔叔，我们真的不知道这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，我们也不知道老爷子在手术啊。叔叔，你要是我们知道的话，给我们800个胆子也不敢碰啊。对，我们也不知道他说的是真的呀。对，我问东升了，他说爷爷根本没生病，根本就没有在做手术。你这个贱人，还他妈敢诬赖我！都是你害死我爷爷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老公，我错了。别他妈恨我老公！贱人，都是你！我杀了你！何医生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救救赵老爷子，不然他们就要我全家的命了。何医生，我在飞机上求你的时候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我跟你说，这箱子里面装的是救赵老爷子的肾源的时候，你又是怎么做的？我跟你说过，你会遭报应的，这就叫自作孽不可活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何医生，你一定有办法，对不对？请你想想办法，我给你磕头，你在飞机上施人命如草芥，这一切的果都是你自己种下的。我不知道这里面装的是他的肾源啊！是别人的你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
你这个人好狠毒啊！何医生，我们一家人都给你磕头了，求求你，救救赵老爷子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！你们这一家子，但凡还有一个良心未泯，事情都不会发展到这个地步。这群贱人还他妈有脸求饶！来人，把他们带走！是，走去，走，滚！走！爸，一定有办法的。只剩那么多名医，一定有办法救爷爷的呀！逆子，你还有脸说？你知道我们赵家为了这颗肾源花费了多少心血吗？现在全让你这个畜生跟他们毁了！本来我们赵家就风雨飘摇，全靠老爷子一个人撑着。现在呢，老爷子一倒，我们赵家就坠入万劫不复之地。何医生，求求你，要多少钱我给你啊！赵家少爷，如果不是你和你的未婚妻仗着自己有钱有势，事情也不会变成这样。何医生，我错了，我不是人，我该死！京城这么大，一定有合适的生源，我求你帮忙找找。不管是谁，只要合适，我们赵家一定都会拿到的呀！何医生，没用了，赵老爷子他已经错过最佳治疗时机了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老太爷，老爷子怎么了？老太爷去世了！什么？你个畜生！你毁了赵家呀！爸，我错了，只要我们父子联手，赵家不会有事的，爸。家主，不好了，有人将老爷子去世的消息泄露了，各大家族第一时间打压我们，我们下面的企业将濒临破产。爸，你怎么样了？爸，你怎么了？爸，别杀我！爸，你好，执法局委，我们接到举报，赵东升、叶倩、叶寒涉嫌绑架、故意伤人等罪名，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，带走。爸，走！爸，救我吧！爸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